从我开始分享 Audition 这款音频处理软件以来，就不断的收到朋友们的一些信息或者留言，询问关于一些 VR 虚拟现实的360度全息音效，或者是环绕立体声，无论是7.1环绕立体声还是5.1环绕立体声，也就是所谓的杜比音效的一些问题。那么今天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在 Audition 当中去如何制作这种特殊音效，以及了解一下关于环绕立体声以及全息音效的一些基本概念。OK， 我们废话不多说，直接进入今天的主题。在进入具体的操作页面之前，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关于声道的一些基本概念。通过这张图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一种呢叫做单声道 mono sound， 也就是我们生活当中比较常见的手机也好 iPad 也好，那么这些设备呢都是只有一个扬声器，就一个喇叭，不存在一个左右声道的一个概念，也就是不存在立体声的一个概念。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听到的音乐，比方说在车上放音乐，或者通过耳机，或者是通过家庭里面的音箱听到的音乐，在手机的外放的过程当中，它的音响效果不是那么好的原因。因为现在绝大多数的声音都是以立体声的这种模式进行混缩的，所以说在单声道的模式下，你是听不到这种立体声的声场，所以在听觉感受上就不是那么的好。在立体声这个概念下的话，我们可以通过图片可以看到，就是模拟人左右耳朵听到声音的一个状态，左声道有右声道，然后形成立体声这么一个概念。来到家庭影院的5.1环绕立体声，我们会发现呢，它是多了几个扬声器。那么这里的5代表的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一个 center 中间的一个声道，还有一个左声道，有一个右声道。那么后面呢有一个叫左环绕立体声，还有一个右环绕立体声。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经常所听到的低音炮 subwoofer。这样的话就形成了一个5.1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声场，左声道、右声道、中声道，还有一个左环绕立体声、右环绕立体声，另外还有一个低音炮。那么 3D 立体混响，也就是所谓的 ambisonics， 它目前应用最多的就是在 VR 虚拟现实的这个场景下，它是模拟了我们人最大程度的模拟了我们人听到声音的一个状态，也就是它是一种360度全息的这么一种收音的概念，然后在混缩的过程当中给人造成一种声音来自360度每一个不同方向的一种立体声混响感觉。通过下面这张图的话，我们就可以更直观的看到5.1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具体的场景。那么我们比方说我们这个电视下方就是一个中声道，然后这里是左声道、右声道，这里是一个低音炮，那后面呢就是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那人在中间坐着的话，能达到一个最好的影音的一个效果。那么之前还有很多人提到一个7.1环绕立体声，那么实际上7.1环绕立体声它是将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的基础上又增加了2个扬声器，也就是在这个位置，在中间这个位置又增加了一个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那么后面的这个位置呢，它变成后左环绕立体声和后右环绕立体声。这样的话就形成了7个扬声器加一个 subwoofer 低音炮，形成了7.1环绕立体声。本质上呢是在5.1环绕立体声的基础上加了2个扬声器。现在比较新的一种家庭影院模式呢，叫做杜比 Atmos。这种模式呢叫做 7.1.4 模式。在 7.1 环绕立体声的基础上，它又在上方加了4个扬声器。那么这4个扬声器呢，模拟的就是来自于我们上方或者是下方的一种声场。比方说我们现在看一个电影，天空正在下雨，那么在后期的混音当中的话，我们可以将这个雨声混缩在上方的这4个扬声器当中。这样的话，在看电影的过程当中就能体会到，好像这个声音来自于我们的上方，下雨的时候你就有被冲击到的那么一种感觉。除了
Dolby Atmos 这种格式以外呢，还有另外一家公司叫做 DTS。那么 DTS 也去创造了一个 7.1.4 的模式，叫做 DTS:X 这么一种系统，也是常规意义上的 7.1.4 的一个家庭环绕立体声。那么刚才我们在上一张图当中看到了所谓的 Ambisonics 这个概念，就是 3D 立体声混响。图里面的这个东西呢，就是用来收录 3D 音效的一个麦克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麦克风呢比较特殊，它在不同的角度都有麦克风，所以说在收音的过程当中可以收到从左到右，从上到下，从前到后所有的一个声音。收录到这些声音之后呢，它还有一个360度的一个全混响的一个麦克风，用来捕捉整体的一个环境音，然后完成一个 3D 立体混响的一个声音的一个收录。那么下面这张图呢，我们可以看到叫做声场 B 格式。那么 B 格式呢，实际上是用来编辑的一种音频格式，通过上方的这个麦克风360度的麦克风录入的原始的音频格式叫做 A 格式，需要转换成 B 格式才能在后期的编辑软件当中进行编辑。因为 B 格式呢，它包含了4种线性的声音声场，分别叫做 WXYZ， 代表着从上到下，从左到右，从前到后这么一个整体的声音声场。所以在音频的后期的编辑当中的话，我们就可以对 X、Y、Z、W 这4种不同方向的声音进行一个后期处理。我们来到软件界面，这里呢我准备了2个不同的 5.1 环绕立体声文件。我们可以通过波形可以看到，第一个呢是左声道、右声道、中声道，然后呢这里是低频效果，还有一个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那么实际上低频效果呢，就是我们通过低音炮所听到的那个声音。在具体的操作之前，从软件层面上来讲的话，目前 Adobe Audition 就这款软件和我们所熟知的 Premiere P2 只支持 5.1 环绕立体声的一个混缩制作的一个功能。关于 7.1、7.1.4 的话，是在 Audition 和 Premiere P2 当中，它是不支持整个的一个混缩的，但是它可以去播放，但你不能在当中进行2次混缩、2次制作。另外的话，在我们去制作这种 5.1 环绕立体声的过程当中，我们是需要一个监听的一个环境的。因为现在比方说我们普通人都是用耳机去制作音效，也就是左右声道立体声那个概念，但实际上呢，这里有5个声道，比方说中声道，还有这个低频效果，还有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我们实际上是听不到的。但是呢，如何通过耳机去制作 5.1 环绕立体声呢？是有办法的，可以通过一些插件，比方说 Wave 呢，他们出的一个插件叫做 NX 插件，可以去模拟这种5.1 环绕的整体的一个感觉，通过就是左右声道只有2个声道耳机可以去模拟，或者是说你去购买一些现在游戏上比较多的一些这种环绕立体声的耳机，它也能达到这么一种状态。但是呢，我目前所使用的耳机呢，也就是一个普通的左右声道的一个耳机。我实际上是听不到，尤其是中声部，我是听不到这个声音的。但是呢，为了今天的这个视频呢，我们其实如果说你想去听到不同声道的声音呢，是可以做到在这个 Audio Channel Mapping， 也就是声音声道图形当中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输出。那么左右声道的话，就可以看到是通过现在目前的这个耳机可以听到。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中声道和低频效果是不可用的。我是为了去能听到这个左环绕跟右环绕立体声，我将它也分配到了这个左声道跟右声道当中。所以呢，在开始具体操作之前呢，这些问题或者这些概念是需要大家去搞清楚的。比方说呢，我现在将左声道、右声道全部关闭，我们来听一下，
我们是听不到这个中声道跟还有这个低频效果的，我们听不到这个声音。但是呢，我们如果说是去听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因为我刚才通过这个 preference 这个地方呢，将它分配到了左声道跟右声道当中。那么实际上你再去制作的话，如果说你有5个扬声器，你已经配置了一个5.1环绕立体声的一个环境的话，那么正常来说，这2个声音它是从你的后面2个音箱当中所发出来的声音。目前呢，我们只能通过这种方式去听到这个声音。然后我们打开这里的左声道跟右声道。那么大家呢可以通过下面的这个音量条，我们可以去看到这些声音的一个状态。这个是左声道，这个是右声道，那么这个是中声道，这个是低频效果，这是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那么可能有朋友要问，既然你在目前的这种监听条件下，就是左右立体声的一个条件下，你听不全5.1环绕立体声，那你还在这儿做什么视频？那么实际上我们在制作5.1环绕立体声之前，我们先得知道说什么声音它进入什么样的通道。比方说我们将什么样的声音分配到左声道，什么样的声音分配到右声道，什么样的声音分配到中声道，或者是说低频效果，或者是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可以先通过预览这些文件来搞清楚。一般来说5.1环绕立体声它们是将什么样不同的声音去发送到不同的声道当中，来完成一个5.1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制作的。那么就像刚才我们听到的这个咚的这个声音，我们可以看到呢，实际上它这个声音呢在5个声道当中都有的，只不过是在中声道这个位置，我们可以通过波形可以看到它更多一些，就通的这个声音。如果说现在我们有一个中声道的一个扬声器的话，那么这个效果的话它就会更加明显一些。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后面这3个音块，低频效果当中呢有这么一个效果。那么实际上这3种声音呢它是一样的，就是一个打雷的一个声音。那么打雷的声音的话，它是需要那种嗡嗡的那种声音。我们可以看到在低频效果当中的话，它发送的这个声音的音量还是比较大的。另外在左环绕立体声跟右环绕立体声当中，这样的话这个雷声可能在我们听的时候，如果说我们在看电视，前方有一个中声道，然后两边的话又有左环绕立体声和右环绕立体声的话，所以在打雷的这个声音的话，它的冲击力是比较大的。那目前我们是听不到这个低频效果的话，我们将它关掉，我们来听一下，就是它左右环绕立体声它给人的一种感觉。另外的话还可以看一下这个音块，也是一个打雷的这么一种状态。这样的话我通过目前的这个视频，这个视频呢是杜比官网它所提供的一个测试音效，来去模拟5个声道6个声道当中不同的一个声音状态。那么下面这个视频呢是辐射者联盟的一个宣传片，我们通过这个的话，我们就可以知道一般电影音效他们是怎么分配不同声道的一个声音的。我们先来播放一下。我们可以听到当中在这个环节
就 Robert Junior Downey 他在说话，那么他应该是钢铁侠吧？钢铁侠在说话，但是呢，这个声音就是不是很清楚。那么原因是什么呢？原因就是演员说的这个台词，他被分配到了中声道的这个位置。但同样，他这些声音呢，也会分配到左声道跟右声道，包括左环绕立体声跟右环绕，但它主要的声音的声道是在中声道这个位置。所以说，因为现在我们的一个监听环境，我们现在的目前这个左右声道的一个监听环境下，我们听不到来自中声道的一个声音，所以它就听起来比较微弱。但是通过这个的话，我们就能了解在电影制作音效当中，演员台词就 5.1 环绕立体声这种环境下，演员台词它是放置在哪一个声道当中？那么就是在中声道当中。我们现在来听一下它左右声道分别是一些什么样的一些声音。就是他去敲这个他的头盔的这个声音。通过这呢，还是能听到一些人声。那么我们如何去听到一个完整的一个声道概念呢？我们可以通过将这里的 5.1 环绕立体声文件暂时转换成一个立体声文件，去听一下它整体的一个全貌，至少在立体声的一个状态下，可以通过这里的收藏夹去找到一个转换成立体声文件，或者是呢找到编辑菜单，然后呢这里有一个转换格式，我们可以看到这是一个立体声，在这里呢我就快捷操作一下转换成立体声文件。转换之后我们听一下它演员台词的一个状态。Don't feel bad about this. 这样的话就是我们常规听到的一些文件的一个状态，或者是呢我们暂时呢先将这个它的中声道这个位置呢给它发送到左右声道的某一个声道，比方说呢我在这里将这里的中声道就 C center 然后发送到左声道或者右声道。我们先来听一下。 If you find this recording, don't feel bad about this. 这个是发送到了右声道当中，但是我们只能听到声音从右边出来。如果说你是戴着耳机去听的话，因为中声道它本质上就是一个喇叭，但是呢通过这种方式的话，我们大概就能搞清楚一个 5.1 环绕立体声。如果说我们听的比较多的话，通过这种方式去研究的话，就能知道它不同声道它一般是存放什么样的位置。另外的话通过下面的音量条，我们也可以去观测它不同声道的音量的一个音量配比，或它发送信号的一个配比。比方说我将这个地方先给它打开，明显当这个人说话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中声道的音量就更多一些，停止说话的时候，它的左右声道跟这个左环绕立体声跟右环绕立体声的音量就能多一些。那么这个呢就是它一个基本的一个音量配比。前面呢花了一些时间去给大家展示5.1 环绕立体声当中的一些声道上的一些配比。那么下面呢我们看了一下如何在 Audition 当中去制作一个或者混缩一个 5.1 环绕立体声。首先我们需要新建一个多轨文件，点击多轨文件，可以对这个多轨文件进行一个命名。那么下面这里有一个模板选项，如果说你对多轨模式不是很熟悉的话，可以去套用这里的模板。那么在模板当中呢，后面几项当中有两项是关于环绕立体声的。那么其中第一项是 Music Mix Down， 也就是关于音乐的一个混缩，第二个是关于视频的一个混缩。在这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视频的模板里面究竟有什么东西。当然你选了模板之后呢，就无法去对位声还有采样率包括总线输出的一个状态进行更改。我们点击 OK， 进入之后呢，我们会发现这里已经帮我们新建好了6个音轨。那么每一个音轨上面有一个声像盘，点击这个声像盘之后会发现一旦你将音频文件拖入到这个音轨之后呢，声音会直接去输入到
它所在的一个声道。比方说在左声道当中的话，这个音轨当中的话，它直接将信号发送到了左声道当中。然后右声道的话，也是同样的一个道理。那么后面我们会看到这里的低频效果，它是在这个声像盘当中是没有像类似于我们看到的这个指向的，它是通过这个滑动条进行一个调整。那么这个呢，就是通过模板进行的一个操作。那在这里呢，我们不使用它这个模板，我们新建一个多轨文件。这命名的话，我就暂时不命名了。然后我们模式呢，选择无。最重要的是，我们在这个总线输出这里呢，一定要去选择 5.1。通过这里我们也可以看到，在 Audition 当中的话，它只支持一个单声道立体声，还有一个 5.1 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制作也好，混缩也好的这么一种环境。所以说关于 7.1 包括 7.1.4 的文件就无法在 Audition 或者是 P2 Premiere 当中进行一个混缩。当然你是可以进行编辑的，但是混缩比方说我们去制作这么一个环境是无法做到的。所以说我们在这里选择 5.1。这里呢我准备了一个视频文件，是关于下雨的一个视频文件。然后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这个文件。我们先将这个文件拖入到音轨当中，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下雨的一个场景。这个文件呢是没有声音的，所以说呢我在这里也提前准备了几种音效。那么第一种呢就是将这里的下雨声这个音效准备了，我们可以预览一下。那么第二个呢就是风声，也是一个背景音，我们可以单独听一下这个风声。第三个呢就是这种雷阵雨的一个雷暴，里面有雨的声音，也有就是打雷的一个声音。那么这三个声音元素呢基本上来说就对整体的画面的话就有一个支撑了。我们可以现在呢将三种音效叠加起来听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但是呢我们会发现在这个场景当中，就是雨它的镜头突然间转向了具体的雨滴，而且雨的状态好像比较慢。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就需要准备另外一个雨声。我也将这个文件已经准备好了，我们拖入进来，然后找到它这个变化的一个时间点。先将这其他的几个音轨静音掉。这个位置呢还是稍微有点靠后，我们可以将这个文件稍微往前拖那么一点点。OK， 大概就是这个位置，然后我们可以听一下这个。那么关于这个视频片段的一个制作场景的话，我的构思至少就是说，在它的雨点朝脸上拍打的这个片段之前的话，其他的都是一些正常的片段，但是在雨打拍打的时候的话，背景音的话，尽量可以将它去停掉，而去营造一个非常有环绕感觉的这么一种音效。现在呢，我们要将不同音轨当中的声音信号发送到不同的声道当中。那么关于第一个音轨当中的雨声的话，一般来说作为整个画面的一个主的声音元素的话，我们可以将它发送到左声道、右声道或者中声部当中。当然它主要是在中声部这个环节当中。我们可以通过这里的滑动条进行一个调整。在调整的过程当中，如果说我们要将这里的声音直接全部发送到 center， 就是中声道当中的话，可以将
其他的几个声道点击之后呢，可以关闭，然后呢，将这个音量条给它拖到这个地方，也就是它的正的中心点，我们可以通过这里可以观测得到。但是呢，这个雨声它是整体的一个环境的话，其实我们可以在其他的位置的话，也可以来一些声音元素，比方说左声道跟右声道，我点击之后呢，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滑动条看到整体的一个声音元素。那么这个就是对于整体雨声的一个控制，当然你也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对整个声音场景的一个理解进行一个控制。那么下面的这个风声的话，我个人觉得的话，它应该处于整个所有的6个声道当中的话，它都应该有这个元素。但是呢，它的主要的作用还是在一个背景音，所以说在左环绕立体声跟右环绕立体声的话，我们还是着重进行一个处理，然后再给它增加一些低频效果。低频效果呢，可以通过这个地方手动的去可以增加一些元素进去。那么第3个也是一个环境背景音，这个元素的话，如果说它是一个大的一个场景的话，我们可以进行一个360度的一个处理，可以通过这里的 radius， 也就是半径进行一个调整。在雷声的这个部分的话，可以增加一些低频效果进去。如果说增加的相对来说比较多的话，因为它这个后面是一种隆隆的那种声音，通过低音炮处理的出来的声音可能会更加的好一些。那么关于最后的这个所谓的朝面语，就是朝脸上拍打的这个场景的话，它一定是处于一个正中心的这么一种状态，所以说它在中声部的感觉会更多一些。所以我们在这里进行一个半面的一个处理，稍微增加那么一点点的低频效果，然后呢，给它来一点冲击感。通过这里的这个声像的一个面板，我们很容易的去控制每一个音轨当中的声音信号进入到不同的一个声道当中。我们来预览一下整体的调整之后的一个效果。另外要值得注意一点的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地方呢，可以做动画，也就是通过这里的4个选项可以做一个动画。比方说我可以控制雨声的它的一个方向。大家可以听到，雨声通过我们这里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调节的话，可以在左右声道当中进行来回的一个变换。那么这里的动画处理的话，在之前的视频当中的话，我有详尽的对这4种模式有一个介绍。那么大概调整完整体的这么一个画面之后呢，我们现在对后面的这个部分进行一个调整。关于后面的这个雨滴拍打的部分呢，我的构想是它是不存在任何环境音的，需要对它的音效进行一个处理，也就是给人那种空灵的或者空洞的或者有冲击感的那种环绕立体的感觉。那么首先呢，我们将其他的几个音块进行一个编辑，就是在时间上进行一个编辑，我们将它拖动到第一个下雨的环境呢，拖动到这个位置，然后呢，其他的这2个音轨呢，也是做同样的一个处理。然后当然我们对这里的音量呢，可以进行一个增加，让整体的效果听起来会更加的明显一点。然后呢，我们现在先来听一下。所以这里的雨声，我们目前听到的声音是比较干的，所以说呢，在这里呢，我想增加的一个环境就是，非常有回音感，或者是说有那种混响的感觉。我们在这里首先呢，将这段声音信号做一个发送的一个处理。那么关于发送呢，
在之前我上期的视频当中有详尽的一个介绍，它的目的呢就是将这里的语声的干声跟我们想要做的回音也好、延迟也好、混响也好，给它分离开来，来制作出一些特殊音效。我们在这里呢直接将这个声音信号发送到不同的地方去。我们在这里新建一个立体声的总线，然后呢在这个总线上呢，我们叠加一个效果，比方说我们在这个总线 A 上面先做一个混响 Studio Reverb， 然后将它的干声拉到 0%， 湿声拉到 100%， 然后呢再找到回音吧一个效果，当然这个是要细调的，在这里我就不细调了，我们只是说增加几种效果而已。然后呢我们将这里的回音级别拉到 100%。 我们现在呢将这段声音先发送到这个位置当中，做一个 prefader。 那么 prefader 的好处呢，就是我这个干声，这里的语力的干声是依旧存在的，然后声音信号被发送到了这个总线 A 当中，进行一个混响跟回音的一个处理。我们先将它发送进去，然后听一下目前整体的一个状态是什么样的。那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将这里的干声的声音稍微调大一些，然后呢再将这里的混响呢可以进行一定的动画的处理。对这里的混响声音，因为现在我们在一个总线的基础上，而且是一个prefader 的这么一种发送模式，我们可以看到是一个 prefader 的一个发送模式，所以说呢我们在这里的话完全可以对这里的纯粹的混响的声音做一个声道上的一个处理。比方说呢，我将它的混响声呢完全拉到了后面的左环绕立体声跟右环绕立体声当中，我们来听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或者是我们在这个纯粹的这个音轨上面呢，我们对这里的语声的方向进行一个处理。大家应该能听到这里的雨滴声，在刚开始在左声道当中，最后又跳到了右声道当中。我们再来一次。OK， 那么这个音效的处理呢，就是我关于这个片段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处理。当然在整个的混响处理当中的话，还可以进行动画的一个处理，比方说将它这个雨声开始拍打的时候，可能声音比较小，随着它的频率越快的话，它的声音会越来越大。方法呢，我在上个视频当中有详细的一个介绍。那么关于 5.1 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导出的话，很简单，就是在多轨模式下，我们进行一个总的一个混缩项，比如说混缩整体的这么一个东西。混缩完之后呢，我们就得到了这样的一个文件，也就是因为我们可能听不到中声部的一个关系，所以说我在这里呢可以去将它去转换成一个立体声文件。
最后呢，我们来看一下 5.1 环绕立体声的它的一个文件格式。那么这个是刚才我们混缩完成的那个下雨的文件。通过波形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文件混缩的并不是很好，因为时间关系呢，另外还有一个监听环境的原因，不可能一一的去进行细调。在导出的时候呢，我们选择 File， 也就是文件，找到导出。然后导出文件呢，我们会看到这里有个格式，格式呢，它这里默认的是 Wave PCM， 也就是无损的 Wave 的格式。实际上呢，在2017版，也就是在2017版以前的 Audition 当中，它是直接支持杜比的格式的，像 AC3 或者是 EC3 这些文件。2017版的 Audition 之后呢，因为杜比公司不知道什么原因，停止了对 Audition 这款软件当中的杜比音效的一个格式的支持，但是在 Premiere 当中，它依旧是支持杜比的 AC3 或者是 EC3 的这么一种格式的。所以说一般来说，在 Audition 如果说你用的是2017以上的版本的话，去存储这个 5.1 环绕立体声的话，就是使用的这个 Wave PCM。那么它的格式的话，存储完之后的话，我们可以看到找到这个 Mixdown， 我们打开之后，在这个位置可以看到这是左声道、右声道、中声道，然后低频效果，还有一个左环绕立体声、右环绕立体声。制作环绕立体声需要一个非常好的监听环境。今天视频当中，我利用左右声道的普通耳机对环绕立体声进行混缩是非常不可取的。另外，视频当中所列举的方法只是制作环绕立体声的一个向导。要制作出非常好的环绕立体声，除了好的监听环境之外，还需要对特殊音效的制作有一定的了解。那么这个就是今天的视频内容。如果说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用，欢迎留言、订阅、点赞、转发。我是老张，我们下期再见。Peace out。